疑似脑膜炎案例。二零一五年十一月十二日晚上七点半，幼儿园园长致电家长，说这孩子头痛、嗜睡、流鼻血，送到医院拍 X 光片，医生找不出原因，猜测有可能是脑膜炎，不敢施予治疗，让家长送到大医院。园长经过家长同意后，将孩子送来原始点会所。 无为志工正在喂孩子喝浓参姜汤，孩子一开始很抗拒，不肯喝，只能用强硬的方式让孩子喝。喝了一点姜汤后，孩子感觉到比较舒服，肯自己喝姜汤了。补足内外热源后，开始按推相对应原始点。按推完，继续给孩子温敷。 温敷完，孩子比较清醒了。前后相隔两个小时，孩子已不头痛，精神也较恢复。穿上衣服回家喽。孩子回去后，用原始点的方法继续调理后，已完全恢复。